有大哥让推荐一款哈雷883，这款国产。 这款由上海本林工厂生产的一款国产883，搭载韩国进口250微型双缸油冷发动机，最高时速140马，整车磨砂黑配色，非常有质感。连体的座椅宽大舒适，2根黑色炮动排气，声浪迷人。这款21款顶配升级了倒置减震、前后双通道 ABS 防抱死系统。这款车升级了皮带传动，皮带传动的好处就是杂音更小。 全液晶的圆形复古仪表，15升的油箱，整车造型非常好看。前19寸轮毂，后16寸轮毂，搭配非常有哈雷范儿。这款21款顶配版官方售价23800，现在粉丝下单直降2000，21800，全国包邮带回家，全新可上牌。